Hello， 大家好，欢迎到我该如何选择参考书的单元。我是建人 Recommend Goods， 推荐好东西、好消息。首先，我们还是要回归到就是我们每一堂课开始都要提醒大家的观念。那我们会带大家实际的去应用这些观念。我一再强调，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都要有明确的目标性。在选书这件事情上面也是一样的，我们目标是录取的参考指标叫做分数要达标，就是我们前面 Chapter 1的时候有讲到，我们最好的参考指标数据是什么？不是录取率，不是录取率趋势，也不是退休潮，最有参考价值的数据指标就叫做录取分数。录取分数的话，可以直接从当年的员额跟录取成绩去做一个对应，几乎都蛮准的。所以录取的参考指标，我们就是引用前几堂课所教的分数达标这件事情。分数达标的参考指标又是什么呢？就是历届考题的表现情形。为什么我这边要强调历届考题，而不是考题的表现情形呢？我们的国家考试在部分的科目里面有一些偏向性，它会比例上频繁的出现在特定的某些单元，所以事实上是我们用一般的练习题、一般的模拟考题，如果是平均分布的考题来验证自己的学习成效的话，并不会获得一个比较有参考价值的指标，所以我才强调是历届考题的表现情形。所以既然我们知道了这些先决条件，我们到底要怎么选购参考书才是我们值得购买的呢？我想先谈谈共同科目的部分，因为共同科目的策略会比较明确。比如说国文跟英文的考科，国文的部分就是字音字形、白话文、新诗、文言文、古诗词歌赋、公文格式等等这些内容是我们的考试范围。所以其实就是你在历届考题的表现，你就可以很明确的知道你比较常错的范围是哪些内容，那你就可以依照相关的内容去做补强。其实培养语感、培养手感、培养考试的笔感都是非常重要的。那英文的部分的话，比较吃底子，它也比较没有范围性。那比较简略的去归纳的话，就是词汇量、文法、阅读测验等等，也是非常需要培养一些考试的手感、笔感的考试项目，其实就是针对弱项去做补强。我们把会考的科目内容进行拆分，进行拆分之后，针对弱项补强，就是共同科目的准备方式。那在专业科目的部分呢，我们需要有一个验证的机制，也就是说，因为今天我们是自学，而不是上课或是由老师来评价你的学习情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客观的角度去评价自己的学习状况。然而我们不是像老师那样子具备多年带学生的经验，所以我们势必就要有一个客观的验证机制，绝对不是我觉得我背起来了，我觉得我记起来了那么简单而已。所以自学的验证机制还是要回归历届考题。再来就是随堂测验，我们发现很多的随堂测验都是由作者去撰写一些考题，而不是引用历届考题。你可能会觉得很奇怪，历届考题我们已经考历届考试了，为什么连随堂测验的部分也希望是引用历届考题呢？这样子不会缺乏大量的练习量吗？我们都一直在做重复的考题。其实不会，你要想一个观念，其实历届考题我们都没有做到满分，没有做到完美。再来就是刚刚我前面所讲的，历届考题有所谓的偏向性，有一些考科它会偏向某几个单元。再来就是我们其实在完成历届考题的时候，我们往往不知道这个历届考题是出于哪一个章节，所以如果在参考书的编撰上面，它能够帮我们把历届考题就已经纳入某一个章节、特定章节的随堂测验中的时候，就省去了我们还要去把历届考题归类归纳的问题。我们也可以就是在历届考题的练习上有重复的练习、加深的练习，其实就是在讲一个观念，既然我们考历届考题的表现才能够真正反映出我们录取的可能性的话，
其实多做太多不是历届考题的题目、题型或是考试内容，其实对于自我验证是相较而言比较没有帮助的。再来就是各考试的详解，其实常常很多参考书，都是补习班用书，然后他们被拿出来当做一般的参考书贩售。那我们在买到这些参考书的时候，如果不是特别注意它的详解的编写方式，尤其是工程类的科目，它的详解编写方式如果不是那么清楚，甚至有一些跳步骤的状况的话，那么就很容易造成我们自学的过程中没有办法客观的验证自己到底懂不懂，到底学习状况如何，甚至更糟糕的是，我没有第三方的老师来帮我做详解的讲解，我根本就没有办法自主去学习。所以呢，我们在阅读这些参考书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必须挑一些相对较简单的章节，你可以自我判断说这个步骤有没有省略，或者是你在读法条的时候，它是不是有稍微跟你讲解这个法条为何要引用这个法条，这个法条的使用方式要怎么使用，或者是举一些实际上的案例去告诉你这些法条在什么样的环境条件下是如何被使用的，而不是单纯引用法条的文字。因为如果它只是引用法条的文字，那其实你去看法典就可以了，你根本就不需要他为你写的详解。再来就是出题力分布的指标数据，其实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有的话最好，那如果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的一块资料。就是很多参考书其实是会帮你做历年的考题的出题率分布指标，比如说任何一个科目可能假设啦1到13章，那可能7、8、9、10章节你会发现它的考题分布比率比较高，所以你在7、8、9、10章节对自己念书的要求，对自己检讨题目的准确度、理解的贯彻程度就应该要更深刻，就是应该要更严格一点。所以我才会说有这个的话是最好，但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是因为其实在我们的历届考题题目数量做得足够大量的情况下，其实我们慢慢的也会有一种感觉，就是考题的偏向性，哪些考题出现的频率比较高，其实在我们频繁的做考题之后会有很明确的感觉啦。所以有的话是最好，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再来就是大家很常问的一个问题，就是如果选择补习班套书可不可行，需不需要买函授课程。其实是这样子，我们正在做的事情要有很明确的目标性，我想这是每一堂课我们都一再强调的事情。所以到底要不要买函授课程这个问题还是因人而异，有没有办法独立理解课文内容，客观而且正确的去理解。如果没有办法独立理解，是否可以使用周边的工具搜寻 Google 也好，或者是你有查询资料用的参考书，可能不是考试用书，它是你在学时期的参考书、原文书，资料内容比较丰富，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个管道可以帮助你查询一些你没有办法独立解决的问题。但如果你再怎么尝试，你都没有办法克服这个课文内容或是解读考题详解，那势必你一定是需要一位老师教你嘛。这就是衡量我们需不需要买函授课程的最大指标。我想这也是非常容易理解。好，谢谢收看，希望这堂课可以帮助大家找到理想中的参考书，谢谢。